韩国 SBS 电视台新剧《蓝色大海的传说》公开美人鱼全智贤精彩看点。在公开的剧照和预告中，从迷人神秘的一面到活泼天真无邪的样子，全智贤完美消化了美人鱼一角，吸引了众人的视线。此外，全智贤饰演的美人鱼在陆地生活中还遇到了天才骗子许俊在。公开的搞笑反转预告片也令众人对他们即将发生的故事好奇不已。再加上与李俊熙、申惠善、程东日、文素丽、黄熙惠、罗印基、崔正宇等演员们的合作，让故事剧情变得更加有趣，令人期待。另外，《蓝色大海的传说》将于韩国时间16日晚10点首播。